这个就是要看你想不想花我的钱了。如果你想花我的钱，还是要先付出一点点。可能是1个月，我记得我1个月只花了7块钱的零花钱，就是1刀的零花钱1个月。对，我跟我哥哥就觉得 what the heck 就是这怎么回事怎么会有这样的太人？奇怪了。你在说什么？怎么会有人说这样的要求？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播客。今天呢，我们3个要聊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话题。好，魏轩，咱们3个今天聊什么呀？今天我们要聊钱，中国人最喜欢的东西。外国人不喜欢吗？应该全世界的人都很喜欢。除非你不喜欢钱吗？但是中国人会说出来。哎，对，比如说我，我就是很喜欢钱，我也很喜欢。做梦梦到钱。对，看到一个很好的东西，第一个反应，第一个想到的是多少钱。好，我们工作赚了钱，那中国人一般会做什么？会投资吗？怎么投资？还有我们的家庭的习惯是什么？好，那我可以先问一下范范，你的印象里，你觉得中国人如果有很多钱，赚了很多钱，中国人喜欢投资什么东西？我觉得一般很多中国人赚了钱以后，可能要先买房子，然后再买车，然后要结婚，3件套。啊，结婚算是投资吗？不算是投资，但是这个也是要花很多钱的。在中国结婚真的要花很多钱，尤其是一个男人。啊，就是我的印象中就是大家会攒钱存钱，就是把钱放起来，那可能是让自己的孩子、自己的子女去上一个很好的大学，特别是如果你想让你的孩子去国外学习、去留学，那需要花很多钱，对不对？当然，对。可是我觉得我身边都没有这样的人。哦，你身边的为什么很奇怪？因为我身边都是这样的人。我也是。为什么范范身边没有？因为像跟我们年纪差不多大的人，可能有的人还没有结婚，然后呢，结婚的人可能有的人没有孩子。像魏轩呢，他有孩子，可是他孩子很小，还没有上小学呢，还现在不需要考虑就是去让他孩子出国留学的这个问题。那我们跟我们一样大年纪的人呢，可能因为我的身边的同学朋友都不是很有钱的人，因为我出生在农村，我觉得可能我在我们村里算是很有钱的人了。我好开心。感觉很好，好有钱。是，那你可能不知道，可能魏轩已经在想让他的孩子去哪个国家上学了。有可能。魏轩是不是已经想过了？对，这个是一个教育的规划和投资，但是还不一定，因为就是世界在变，总是在变，可能明年、后年和今年又不一样，所以我只是想一想，但是以后还要再想一想，再决定。魏轩，你和你的家人赚了钱，你们有了钱，你们一般会投资什么东西呢？我们一般是会买银行的理财的产品，就是我们会把钱放在银行，但是又不是很简单的，我就把它放在那儿。就是银行它会有一些很不一样的产品，它说，如果你买这个，可能3年以后你有2.5%或者3%的利息，然后你可以得到一笔钱。对，这个是理财产品。
很多中国人还会买股票，或者是买基金，但是我们家我们不买，因为我们觉得这个风险很大。风险很大，就是我们觉得它有危险，有可能你买了这个股票，但是你的钱可能回不来了，没了，对，去哪儿了？没有了，被有钱人拿走了。对，不太安全。对，所以这个风险，我们会说一般是风险很大，所以我们不买。以前如果我们往前说，可能5年、10年，中国人很喜欢的一个投资的方式是买房，这个你们知道吗？知道，肯定的，最喜欢了。对，中国人最看重这个。对，但是最近几年，尤其是在疫情以后，就是 COVID 以后，很少人会考虑这个买房的这种投资的方式，因为在中国，我不记得是前年还是，但是是最近的2年或者3年，有一个很大的房地产的公司，然后他们挣了很多钱，可是他们没有钱去盖房子，然后他们说，我们没有钱盖房子了，然后很多人他们花很多钱买了一个房子，然后这个房子也没有盖好，可是他们已经和银行说我要买这个房子，然后银行把钱借给了他们，所以在银行看来，银行觉得这个就是你的房子，然后你借了我的钱，你要给我还钱。可是这些人就是他一边给银行还钱，但是一边他还要租房子，因为这个房子没有盖好。所以现在很多中国人他们不会买房子做投资了。买房要小心呀，看起来很有可能花了很多钱，但是其实你没有房子，因为他可能不会给你盖好。对，是的，对，而且就是现在在中国，这个房子的价格就是一年比一年低，一年比一年便宜。所以如果你可能你今年花100万人民币买的房子，如果你明年想卖，可能你就只能卖70万、60万。那1年的时间，你可能要赔很多钱，赔钱，就这个钱你没有了。对，你根本就很难挣钱。所以真的现在中国人，我觉得聪明的人可能不会投资房子了。对，大家可以听了这个播客考虑一下，不要在中国买房子，可能不太安全。我自己不太了解，因为我觉得我现在的投资就是教育，就是去学习，就是有一点看不到自己能够通过这个能够赚多少钱，但是我自己做的比较多的事情可能就是学习东西，买课程，买一些学习的机会。那我的爸爸妈妈好像也是买一些比较安全的东西，或者是房子。对，说到咱们中国人的习惯啊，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上个月回了一次中国，我跟我的爸爸妈妈聊天，他们就总是说这个很贵啊，菜很贵啊，哇，这个东西这么贵啊，你的衣服200块钱。然后我会同时跟他说好便宜呀，就是对，因为在国外生活了嘛，就觉得好像看东西贵和便宜已经不一样了。所以对，想问问你们觉得中国人花钱的习惯是什么？在什么东西花的钱多，他们觉得贵是可以的，什么东西我们比较小气，比较省钱，比较喜欢花更少的钱。范范，你的感觉是什么？我的感觉是这个也得看情况，
就是要看可能，比如说他的工资是多少钱，那比如说他一个月挣5000块钱，他可能会觉得买1000块钱的衣服很贵。那如果一个人他一个月挣2万块钱，他可能觉得1000块钱的衣服还可以，不太贵。然后也有的人呢，他在意的东西不一样，有的人他就是不太在意穿的东西，他很在意吃的东西。比如说我表妹和她之前的老公现在已经离婚了啊。对，他们2个在一起的时候，就是我表妹自己挣钱，然后她的老公呢，她的前夫就是上一个老公没有什么好的工作，所以在他们家就是所有的钱都花在这个买菜上、买肉上，吃很好的东西，但是他们可能2年3年也不会买一件新衣服的。天哪！对，这个魏轩不可能。对对，魏轩一定会离婚的。对，太可怕了。真的很可怕吗？魏轩，你不可以2年不买衣服吗？我不可以，我2年，天哪！我觉得2个月不买衣服也很难受吧。魏轩花钱的习惯，我们值得问一下，就是因为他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人。对，你喜欢花很多钱在什么方面？或者你还有你在什么方面会比较小气，会不喜欢花这么多钱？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我觉得我最近花钱还好，没有花很多钱我可能会把钱花在我觉得很重要的事情上，或者是我觉得值得的事情上。对，什么事情是值得的？比如给你花钱啊。你什么时候给我花钱了呀？我怎么想不起来呢？等你下次回国的时候。呵，那我还得安排一下，我还得花钱去一次威海买机票。那对，买机票、车票，才能够让魏轩给我花钱，这个有点难。对，这个就是要看你想不想花我的钱了。如果你想花我的钱，还是要先付出一点点，要先努力。对。但是我觉得只要你回国，我就可以给你花钱，我保证。我保证。现在只有这个视频为证。好，录下来了。你们看，魏轩真的希望我回国。好，对。是的，我觉得你们住在国内比较久，可能没有我这么强烈、这么大的这种感觉。就是国内的菜真的很便宜，水果便宜，对，也挺便宜的，还有衣服。就是如果你住在欧洲吧，你的衣服可能人民币是100-200。人民币是最少的100-200块。对，那大家已经习惯了，衣服就是这个价格。但是在中国，你可以买到20块的衣服，就是3刀，对不对？3刀4刀，你已经可以买到衣服。对，所以像我爸爸妈妈他们就觉得，什么你的书包160，那没有到20刀就是18刀。他们觉得你怎么这么会花钱呢？我们怎么有你这样的女儿？你看我们这么省钱，你怎么花钱？中国人说大手大脚，就是你花钱的时候不想一想，对，你花钱大手大脚，拿去。对，对。那如果我去你家，你爸爸妈妈会不会骂死我？你是中国人吗？你花这么多钱？不，他们对别人总是说，花得好，开心就行，棒，你喜欢就买。那对我
可能就是，哎，怎么有你这样的女儿？是的，但是志飞他跟你这样说，可能他跟别人说的时候，哎呀天哪，我的女儿是世界上最棒的女儿，最好的、最厉害的女儿。很多父母是这样，他在你面前，他说你怎么这样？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女儿？你看别人家的女儿怎么怎么样？但是他可能跟朋友在一起的时候，他又会觉得，我的女儿很好，很优秀。但是他们对，反正我的妈妈不会让我听到，所以我不知道。希望她在别人面前说我好的，不要骂我。但是我记得一件事情，就是我小的时候，我爸爸妈妈没有什么钱，真的。然后他们有很多债就是你欠了别人的钱，因为他们想要做自己的房子，所以我们家很多年是真的没有什么钱。可是我爸爸妈妈是会借钱让我去深圳最好的学校，所以我觉得这个算是中国人的一个花钱的习惯吧，给孩子花钱是吗？孩子是不是？对，是的，是的，对，这个我也同意，因为我觉得我也有相同的经历。我觉得我小的时候，我家的也没有钱，我家的条件也不好。然后呢，我爸爸本来他在学校里就是做老师，可是我觉得1990几年的时候吧，学校里的老师可能挣的钱很少，然后工资也很低，而且还是在一个农村的学校。我爸爸觉得，哎呀，我挣这么点钱怎么办呢？我不希望范范在这样的地方上学。然后呢，我爸爸他就从学校辞职了，他就离开了学校，他就不做老师了。那个时候我爸爸的手是很白的，然后皮肤也很好。但是呢，他就跟我妈决定说，那我们去一个远一点的地方，我们去工厂里挣多一点的钱吧。这样的话，我们可以让范范去好的学校。然后呢，他们送我去了一个私立学校，就是上中学。那个私立学校是非常贵的，然后老师24个小时，他跟我在一起，老师晚上和我一起睡觉。每个星期差不多只有周日下午才休息一个下午。哎呀，老师真的一直跟我在一起。所有的人学习压力也很大，但是我更大的压力还是来自于就是我的父母。你们知道吗？我可能是1个月，我记得我1个月只花了7块钱的零花钱，就是1刀的零花钱1个月。因为我每一次花钱的时候，我会觉得天哪，我不可以花。我的爸爸妈妈他们在很远的地方，他们在工厂里很辛苦的工作，然后呢，每年新年的时候，春节的时候他们才回来，我才能看到他们一次。我不能买那个零食呀，买很多水果吃，所以我就不舍得就是花他们给我的钱，因为学费已经很贵了。可是对，这是个很好的孩子。对，但是我爷爷他就是每半个月都会去看我一次，然后带我出去买衣服呀，买很多水果呀，吃的东西，所以我也有在学校也有很多东西吃。哇，我跟你小时候特别不一样。我小时候特别喜欢花钱，就是虽然我知道我们家没有钱，可是我一直也比较喜欢花钱，就看到这个，买吧，不要想太多了，有多少钱我都可以花出去。那个时候就是这样。所以你们小的时候，你们就知道家里有钱没钱，就是你们已经有这个概念，就是我要花钱或者我不能花钱吗？对呀。啊，是哦。我没有哎，佩轩没有，他家太有钱了，太有钱了。我们家也不是很有钱，
但是我真的没有这个概念，就是比如说小的时候，我觉得就是跟别的同学一样，然后爸爸妈妈会送我去学游泳、学乒乓球、学手风琴、学画画、学钢琴，就是这些东西，就是正常的，就是他们会给我的也是教育的投资嘛。然后，我是什么时候呢？我想想，我小的时候真的就是对钱没有概念。然后上高中，在中国就是如果你上了高中以后会有一个军训，就是把这些学生带到另外的一个地方，然后呢就是会参加一些训练啊，差不多就是2个星期。然后大学的开学的时候也会有一个这样的训练。然后因为我从小就是我爸爸妈妈给我花钱，所以我对零花钱我也没有什么概念，因为我没有需要花钱的地方，就是我要花钱我就跟他们说我要这个，他们就给我买了，所以我也不需要零花钱。然后那个上高中的时候是第一次我有零花钱，然后我记得很清楚，我妈妈给了我50块，50块钱差不多是多少美元呢？40刀，不对，没有，差不多这个就8刀、7刀、8刀。对，7刀，差不多7 7刀吧。然后我拿去以后，我觉得我没有需要买的东西，别的同学可能会买零食啊、喝的饮料啊，但是我觉得那个东西又不太健康，所以我就没有花钱，我就又拿回来了。所以我对钱没有什么概念，就没有概念，就是我不知道我们家钱很多或者钱很少，我觉得就是一个正常的，我需要什么我可以买，然后我也没有想过我要省钱，我不可以花很多钱。但是我是在上大学的时候，因为学西班牙语嘛，然后大学3年级的时候有去西班牙的项目，就是中国的学生去西班牙去读书1年。然后那个时候我跟我爸爸妈妈商量，就是我们要不要去，然后他们觉得哇，去西班牙那个时候1年可能要差不多12万人民币，差不多12万人民币。12万人民币大概是多少钱？我觉得大概是20K 美金。对，差不多2万美元吧。然后我爸爸说这个钱对我们家来说可能是有一点难，他没有说你不去，他说有一点难，但是如果你去我们就支持你，你就去。然后那是第一次，我觉得可能这个事情对我爸爸妈妈来说有点难，所以我决定我不去。然后现在我没有觉得是一个很遗憾的事情，但是我现在是妈妈，所以我觉得我有钱，我要挣钱，就是很大很大的一部分的钱我要花在我女儿身上就是给她的教育投资。对，我知道魏轩很想给他的女儿买东西，他的女儿说妈妈我不要这个，太多了，别给我买我不想花钱。对，我抱他出去，我说这个你要吗？你要吗？他说不。我说这个你要吃吗？我不吃。然后我老公他说你看，他说他不吃，他说他不要，是你想要吧？是你想给他，你说对，我要给你，你必须要。我真的很想给他买。你说你不要我的爱，我的爱怎么表达？就是我觉得我就是要给你买。对，这个你看一下，你要吗？要我们就买。这个你喜欢，好，我们买。就是我觉得中国的父母真的很愿意给孩子花钱。等一下，我觉得不只是中国的父母，我觉得全世界的父母都愿意给孩子花钱。魏轩，我怎么有一点，我觉得不是全世界的父母。真的吗？就是我觉得我妈妈啊，就是因为现在我爸已经不在了嘛，然后我妈她自己可能就是自己工作也不太容易吧，而且我妹妹现在还读大学，当然我也会就是帮她一起，比如说可能有时候我就会给我妹妹发一个很大的红包，然后她就有零花钱嘛。
我不想让他觉得他没有爸爸了，他比别人少什么这样的感觉。我觉得想让他想让他的这种感觉是，哎，我比别人过得还好。但是我妈妈就是那种，我觉得她如果她对我的好啊，是不需要花钱的，她可以为我做很多事情。但是如果她对我这个好需要她花钱，我觉得是很难的事情。对，我妈是一个非常爱钱的人，但是她自己也不花，她就是要把钱放在银行里。可能这样的话，她觉得，哎，我觉得心里很踏实，我有安全感。对，那以后我老了的时候，我有钱，我有钱花，我有钱买吃的东西。如果我老了以后，范范和他的妹妹有自己的生活，他们不管我怎么办？所以魏轩，我觉得不是所有的父母都非常愿意给他的孩子花钱。比如说，如果我现在要买房子，我问，哎妈，你可以先借给我10万块钱吗？我觉得我妈不会借给我，当然我也不会跟她借。但是如果我跟她借，我觉得她不会借给我。对，我们可以问问我们的学生，就是他们来自不一样的国家嘛。对，我觉得还是会有不一样的，就是你爱你的孩子，但是你的方式，你爱他的方法是不一样的。就是很羡慕魏轩，他有这样的父母，然后我觉得魏轩的爸爸妈妈都很好，当然我的爸爸也很好，我的妈妈还可以吧。问你们一个话题，就是借钱啊，就是你没有钱了，你问别人你有没有钱借给我？我也觉得这个是非常中国的一种方式，就是你可以跟你的家人借钱，可能你的表哥表弟会跟你借钱，对不对？那我记得我身边的外国朋友一般是跟银行借钱。那你们亲戚之间会互相借钱吗？我先问问魏轩。我其实有很多亲戚，但是因为我在我们家和亲戚就是我们的年龄差的很多，就是他们比我大很多，所以他们不会跟我借钱。但是我妈妈的弟弟，就是我舅舅，他有时候会和我妈妈和我妈妈的姐姐借钱。然后我觉得他们对于借钱的想法就是不是很清楚，就是比如说我妈妈会觉得你跟我说你和我借钱，但是其实我觉得我这个钱我就给你吧，我没有想过你要还给我，或者你要给我写一个借条，就是证明你和我借钱。对，所以我妈妈觉得这个钱就是给你的。对，我妈妈也是一样的。对，所以有时候觉得我跟我的哥哥觉得有一点好笑，就是我妈妈的家人会跟我们借钱，跟我或者我哥哥借钱，我们就说你也没有告诉我你什么时候还，还有以前你也从来没有还过，你为什么要说借钱？你就是要我的钱。对，所以我们就觉得这个是借钱吗？这个不是真的借钱，是他们觉得我没有钱了，或者他们其实有钱，但是想跟你说，你工作不错，你应该有挺多钱的，你给我一些钱吧。所以我们觉得不敢相信这种方式。这个人好奇怪，那个是别人的钱，好不好？对，我跟你们说，一般借钱的，你说志飞。我跟你们说一个很搞笑的事情。我妈妈问我能不能借钱，可能是10万给我的表哥，因为他要还房贷。还房贷就是你要买房子，你每个月要还给银行的钱，这个是房贷。他们借钱的原因是还房贷要还很久，压力很大，你能不能把你的钱借给我，我去还房贷？
我以后慢慢还给你，或者不还给你。然后不可以我妈妈觉得这个是 OK 的，她觉得是 OK 的。你妈妈觉得我跟我 OK？哥哥，对，我跟我哥哥就觉得 What the heck， 就是这怎么回事？怎么会有这样的太人？奇怪了你。在说什么？怎么会有人说这样的要求？对呀、哎，对，我跟你们也说一件有意思的事情，就是我的一个表妹，她生完孩子以后，她就没有出去工作，然后呢，她的老公就是去开出租车，挣一点钱，那好像他们就是买了这个车，也是贷了款的，跟银行借钱买的。那现在呢，孩子也要花钱，然后只有他一个人工作，所以现在他们觉得这个还银行钱，就是这个车贷压力很大。我的妹妹就说，我的表妹，她就说，这样吧，你让你妈，然后和我妈，我们跟他们每个人借5万块钱，然后呢，他们2个人每个人帮我们5万，这样的话，我们有这10万块钱，我们先还给银行，那我们就没有很大的压力了。那你的父母的钱和我父母的钱，我们可以慢慢还。但是她老公的妈妈现在没有钱，因为她还有一个弟弟在上大学，而且她的父母也是农村人。她的父母就说，跟我的姑姑，就是我表妹的妈妈说，那能不能这样？你先拿这10万块钱，然后秋天我们有钱了，我们再还给你。就是对，然后呢，我表妹就是因为这个钱的事情，很长时间没有解决。她说，那我要跟你离婚，我不要付这个车贷，我觉得压力很大。所以前一段时间他们在闹这个离婚的事情，就是因为这个车贷。后来我表妹的妈妈，就是我的姑姑，她没有办法了，她就说，那好吧，我先给你拿这10万块钱，然后我希望秋天的时候，你的婆婆，就是你老公的妈妈，能先还给我5万。好复杂。对，我觉得很难理解这样的事情。你们2个还很年轻，你们可以自己慢慢去还你们的车贷，对不对？是的，太复杂了。所以家人之间谈钱，有的时候真的很复杂。那在你们家是谁管钱？是女的还是男的？我先问一下魏轩。我们家一般来说啊，在中国现在可能就是有3种吧，男的管钱，女的管钱，各花各的钱。然后在我们家，我觉得这3个都不是，我们是一起花钱。比如我老公他有工资，我也有工资，他不会把他的工资给我，我也不会把我的工资给他。然后我们就是谁需要买什么东西，我们会花钱。然后家里面如果需要买比较大的，很重要的、比较贵的东西，可能要看，如果有的时候是他花钱，有的时候是我花钱。但是这个钱肯定花不完嘛，然后我们就会把钱放在一起，然后放到银行。对，所以我们会商量，我们2个聊一聊我们怎么花钱。所以没有说你要把你的钱给我，我的钱给你，没有过这个过程。魏轩，那就是说你们2个的钱是放在一起的，对不对？这是你们2个共同的钱。对，那范范呢？你是说我现在吗？我现在就是和他是男女朋友关系，我不会把我的钱给他。当然他有困难，你们都知道，我借给了他很多钱，但是我说你要给我写这个借条，你要说你什么时候还给我。对，但是现在家里的房租呀、水费、电费呀，一般吃饭呢都是我负责的。然后他现在开始创业嘛，也需要一些钱。我会觉得那我再少帮你一点点吧，其他的就是你自己去想办法。我觉得有一种印象，就是在中国一般是女人管钱，男的就是工作。
这个是刻板印象吗？就是不是真的，还是你们也有这种印象？有的是这样的，但是它不是一定是这样的。有的人家里是男人管钱，就是啊，对对对对，以前我认识一个人，她就是家里她是她老公管钱。哇，这个是我们之前我在孔子学院的时候的一个女院长，她就是家里非常有钱，但是她就像魏轩说的，她不知道她有多少钱，她也不知道她要花多少钱，所以她觉得没关系，你管吧，我觉得这个钱很麻烦，所以她就是给她老公管钱，而且他们家很有钱。这个我们这个院长他的父母是做什么生意的呢？就是有人去世了，你可能需要给这个去世的人买很多的东西，办很多的活动，他们家就是做这个生意的。你们都知道这个生意在中国是很赚钱的，是吗？这个东西是你一定要买的，是不是？对，非常挣钱。对，这人走了以后，你需要给他买一个这个地方，对，买一些什么东西，这个是的，对，所以他觉得没关系，你就是你管钱吧，我过得开心就好，我想买什么我就买什么，家里的事情你管钱你就负责。是的，在我们家，我的妈妈管钱，那是因为我的妈妈是一个很聪明的女人，然后她也很希望就是自己知道这个钱去哪儿了，赚了多少钱，她也很喜欢数字、数学。我觉得我跟我妈妈是挺像的，就是如果真的需要我管钱，我也可以，我也是可以比较清楚。但是我发现我和我男朋友在一起，他更喜欢钱和数字，这个是让他非常快乐的事情。他也会想，怎么投资，这个钱放在哪里。对，慢慢的，我觉得他现在管钱越来越多了，所以我也不太知道我有多少钱，但是他每个月会告诉我，就是你这个月我帮你存了多少钱，你花了多少钱，这个钱还有多少，以后我们要做什么什么，对，所以他很喜欢这件事情，所以就由他来做了。哇，那很好。那志飞你也很相信他，我是不会相信别人帮我管我的钱的。是的，我相信。我觉得如果我不相信他，我不会和他在一起。所以如果我跟他在一起，对，一定是就是我相信他，你可以去做这件事情。对，对，我们家也是你一说我想起来，就是我们家也是，就是我不清楚有多少钱，我只知道我们在挣钱，然后我们在存钱，但是我们有多少钱呢？我不知道。然后我老公他会就是可能每个月他会看一看，我们这个银行有多少钱，然后那个银行有多少钱，我们一共有多少钱，然后我们买的这个银行的产品，差不多快3年了，然后我们马上就有利息，这个利息是多少钱，都是他在组织安排这些事情。然后我记得他跟我说，我说我们就在这一个银行存钱吧，这么多银行我记不住，你说这个银行那个银行好乱，我不喜欢。然后他说不行，这样不安全。然后我可以记得，我告诉你，你听我的就可以了。对，这个视频你听懂了吗？如果你觉得这样的视频对你学习中文有用，你可以看更多我们的视频，你也可以用我们的免费的学习材料去学习怎么用视频学中文，怎么更高效的学中文。你可以在这个视频的说明里找到免费的学习材料，在小瓜 Chinese，我们帮你说一口流利的中文。